我们组明早6点半要出早工，明早可能会有点动静，对不住大家了。那你回来可得给我们带好吃的。小事儿。对，他可过分了。曼曼，你今晚熄灯之后小点声呗，我明早要出早工。哦，对，他高中的时候就那样。曼曼，你小点声呗，晶晶要睡了。楠楠，我平常对你不差吧？怎么不见你帮着我说话？曼曼，我好声好气跟你说呢，你平常打电话打到那么晚，我说什么了吗？那你熄灯之后没有动静吗？你晚上出去上厕所，我说什么了吗？我有神经衰弱，你不知道吗？好了，大家都一个宿舍的。平常怎么不见你这么多话？你本事挺大呗，我平常分的零食都让狗吃了是吧？挑软柿子你也算什么本事啊？就你平常分的那几个破饼干，你见谁吃了？你神经衰弱你就滚出去住啊！你半夜出那死动静的时候，别人说什么了吗？就是，天天晚上给你男朋友打电话打到半夜，跟发情了一样。你平常提要求，大家哪个没答应？你俩一伙的是吧？算你们有种。